来乡亲啊，继续来看这件趣味的在地事。这是台南永康区公所招聘到肋骨塔约雇的人员，每个月薪水加上奖金，通常领到47000块。啊，因为工作的地点是伫肋骨塔的内底，等于是逐工都爱甲地藏王菩萨斗阵撞课，所以佫特别跋杯，请地藏王来面试。 跋杯，大家轮流跋杯啊！到底是你求什么？无唔对，是你求红敬对，因为这个跋杯是考试的一个项目。依照菩萨之间来做一个参与。台南永康区要招一个肋骨塔约雇人员，工作内容除了讲带人看塔位、探草以外，以及要整理环境，一个月薪水加奖金，上最会使领到47000块。因为工作的地点伫肋骨塔内底，等是逐工拢会甲地藏王菩萨斗阵，所以讲区公所嘛头一摆和地藏王来面试。他的工作场域里面，我们也供奉着地藏王菩萨，所以想到说，应该也可以纳入一下跟我们一起工作伙伴地藏王菩萨这边的一个意见。 面试的方法就是跋杯，要连续跋出4个象杯，才会得到满分12分。是讲笔试、术考的测验，甲面试的成绩要加起来。啊，这摆有8位民众报考，最后是由这位53岁女考生来入选。一般我们去拜拜是都会跋杯，就是求职才是第一次。 态度袂歹，工作环境佫单纯。即摆肋骨塔约聘人员的招考，特别请出地藏王菩萨，可以家己来面试未来同事，真特别，嘛真趣味。Hello， 我是陈雅玲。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